是佳静阿姨，这是我的好朋友小英。我们从北京开电动车到石家庄，途中在保定充过一次电。到达石家庄后，第一件事就是去找国家电网的充电桩。我们接上了当地的一位朋友，便开始了找桩之旅。刚才到了个停车场找充电桩，那儿倒有，但是他说不是国家电网的，要找国家电网的充电桩。现在这个是了，但是不知道能不能充上，因为排满了。一了解，一时半会儿还充不上，那就换个地方吧。100米后在道路尽头右转，进入玉华西路。我们现在找那个充电桩。根据手机 APP 提示，我们在一处小区找到了国家电网的充电桩，但是一观察周围环境，走车太困难，只好作罢。我们到了石家庄以后，到目前为止找了3个充电的地方，都没有位置，要么就是那个出入特别不方便。继续找。找充电桩，它主要是石家庄啊，他买新能源车的人也很多。以为只有摇号的人、摇不上号的人才想要呢，没想到啊，经济实惠，老百姓都喜欢新能源车了。我们现在接着再去找，就是交通又方便、出入方便、然后充电方便的地方。他说让你怎么走，他行吗？还有1.6公里向右拐。这好了吧？终于成了，终于成了。还兴奋呢，终于成了。这是石家庄高铁站，我们到了石家庄以后，然后就先找能充电的地方，找了3个都不理想，找到了这儿，终于充上了。太阳都快落山了，现在那车在充着电，最少也得充半个小时吧。我们先在这个石家庄站这儿溜达溜达。虽说找桩的过程不太顺利，但是给了我一个机会，可以在这欣赏夕阳美景。随着太阳的落去，温度也是越来越低，我们只好提前回到了车上。现在距离充满还有20分钟，我们充完电天都黑了，今天是什么也没办成。谢谢收看，欢迎您关注我，咱们下期再见。